维和部队终于出手了，入侵的无人机被当场击落，美国都没敢说一句话。忍无可忍，无需再忍，联合国驻黎巴嫩部队终于还手了。来自联合国驻黎巴嫩临时部队的报告，他们发现一架行为异常的无人机，于是他们指示特遣队来动手。特遣队队员只是使用了电子对抗措施，就轻轻松松击落了这架飞机。事后呢，联合国秘书长发言人哈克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我方的一切行动全部符合标准程序。以我们对联合国部队的了解不到万不得已，他们是不会轻易出手的。毕竟呢，一堆条条框框早就是束住了他们的手脚。因此外界推测这架无人机极有可能是攻击性比较强的自杀式无人机。联黎部队正是发现了其极高的危险性，所以呢才会有此动作。目前美国一句话都没有说，毕竟明眼人可能都看得出来，虽然联合国没有点名，但这大概率又是以色列军队的手笔。在刚刚过去的几天里，以军多次侵入联黎部队营地并恶意袭击过维和部队他的维和哨所，造成了多人受伤。其实以军的目的非常简单，内塔尼亚胡已经把意图都挑明了，要求联合国部队撤出黎巴嫩，只要他们走了，以军呢才能在黎巴嫩是为所欲为，把它变成第二个加沙。而联黎部队呢也不是傻子，他们早就看出了内塔尼亚胡打黎巴嫩的这种真实的目的，绝不是为了清除真主党这么简单，而是为了侵占黎巴嫩的部分领土。一个最有说服力的事实是，在从地面侵入黎巴嫩的时候，以军甚至会把国旗插在黎巴嫩的村庄，用这种方式来宣示他们的存在。这无疑就是想告诉外界，我占下的地盘从此就是我的了。不过呢，内塔尼亚胡显然是小看了维和部队，更小看了联合国。此前就有来自全球的40多个国家谴责以色列的这种行为，要求他们做出解释，而欧盟16国也于日前达成了一致意见，继续向以色列施压，维护联黎部队的安全。前两天法国总统马克龙有句话呢说的就非常的好，非常的对，他提醒内塔尼亚胡不要忘记，以色列是由联合国决议创造的国家。马克龙说的没错，联合国呢在1947年11月通过了第181号决议，2个月后阿拉伯国和犹太国这两个国家才在巴勒斯坦的土地上来建立起来。如果不是当初联合国出手，不会有现在的以色列。然而呢，内塔尼亚胡他不认同这种说法，他强调以色列能建国是靠拳头打出来的，是通过1948年的独立战争建立的，和联合国没有什么关系连全球共识内塔尼亚胡都敢否认，还有什么好说的呢？真的不知道联合国现在是否会后悔当年那么帮他们，帮以色列中东局势现在已经到了十字路口了，哈马斯的领导人辛瓦尔已经被以军给定点清除了，美西方以及以色列呢正在狂欢，而中东反抗的轴心则憋着一股劲儿，特别是看到辛瓦尔死前穿着战斗服并拼死抵抗的最后的画面，这些反美反以力量更是受到了鼓舞。如果我们料想的不错，那么这些力量近期必然会有新的这种大的反击动作。您怎么看？评论区关注留言。